家人们注意了，京东仓库被洗劫一空，整整3亿货物一夜之间消失不见。关键是警报连响都没响一声，这可不是愚人节玩笑。这一次欧洲头版头条不是战争新闻，而是一场精准到骨子里的商业掠夺。这早就不是简单的治安问题了，而是实打实的供应链安全事故。你们品品，地点选在欧洲，时间刚好卡在圣诞旺季，目标直指电商巨头京东，这能是巧合吗？分明是有人早就算过账，踩好点了。先别急着骂小偷，咱们先把核心问题捋清楚，谁得利，谁最被动。从作案动作来看，这绝对不是临时起意，更不是散兵游勇能搞定的，而是对仓库系统、安保盲区、货物流转节奏了如指掌的专业团队。再看结果，被偷的全是高价值电子产品，好出手，好变现，完全绕开了二级市场。一句话总结，这就是一次商业化、黑市化的精准操作。最关键的点来了，警报系统。大家想想，警报没响意味着什么？要么是技术彻底失效，要么是被人为绕过。无论哪一种，都不是普通小偷能做到的。所以这根本不是街头混乱的抢劫，而是有人精准利用了体系漏洞，打了一场有预谋的攻坚战。现在谁最尴尬？不是小偷，是仓储管理方，是安保外包公司，还有背后的保险公司。表面上看是盗贼和京东的对抗，实际上呢，跨国企业在海外的运营成本里早就暗藏着这些看不见的风险。安保系统本应是防护墙，结果成了需要保险公司兜底的摆设，甚至间接滋养了灰色二级市场。京东强不强？当然强，供应链系统、规模、体量都是顶级水平。但问题的关键在于，你在别人的地盘上做生意，规则谁来定？执法效率谁来兜底？灰色市场谁来控制？这根本不是企业靠单点努力就能解决的问题。更要命的是，这是全年最不能出事的时候啊！圣诞旺季订单暴增，履约压力本来就最大，用户的容错率也最低。哪怕最后保险公司全额赔付，3亿的货物损失能补回来，但信誉上的损失呢？延迟交付、客户投诉、平台口碑震荡，这些看不见的损失才是最昂贵的。我不下情绪结论，但咱们得看清现实。欧洲部分地区的仓储盗抢早就已经产业化了，二手平台、地下渠道，甚至跨国流转的链条都已经成型。所以接下来会发生什么？不用想也知道，电子产品价格可能会出现异动，市面上会冒出一批来源模糊的全新未拆封产品，刘子圈、灰色市场、各种倒卖链条，很快都会被这些赃物盯上。会不会有人发灾难财？答案很现实，一定有人动心。但我必须提醒一句，那些看似便宜的全新机不是捡漏，是踩雷，背后全是法律风险和道德隐患。短期看，盗贼得手了，黑市能获利；中期看，京东必须重构欧洲仓储的风控体系，保险公司会被追责，整个行业的安保标准都会全面升级。长期来看，所有跨国企业在欧洲的运营成本只会越来越高。这从来都不是京东一家的问题，而是所有亚洲企业出海都会面临的共同考题。很多欧洲商业风险报告早就反复提醒过，现在的商业冲突早就不只是单纯的市场竞争了，而是系统对系统的博弈。仓库、物流、数据、安保，每一个环节都是战场。今天被偷的是货物，明天被考验的可能就是整个跨境商业体系。所以说，京东这一次不是倒霉，而是提前踩中了时代的暗礁。看清这一点，你就会明白，这件事儿远没到结束的时候。这节目最后粉丝们先不要划走，请点我头像，进主页橱窗逛逛。
有需要请支持鸡蛋，万分感谢你们的支持，让我们的团队走得更远。再次感谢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